挖机下午基本上没啥活干，就是把工人抱不动的石头给铲车装上就行了。今天呢，所有的工人开始给铲车装这些石头垃圾了。把挖机开到铲车跟前，工人如果需要挖机的话，就给弄一下；如果不需要的话，我就坐着就行了。从绿化带里面捡出来这些石头还挺多的，只要是绿化带边子上都会有这些石头。人多处理的比较快，四个工人是铲垃圾的，剩下的工人在绿化带里面弄那些树坑脑，把树坑周围的往平整弄。这两个工人是划点去了，划好点再挖树坑。站到中间，旁边的两排也能挖上，这个就正好，不用来回跑了。这一排点正好走个水管啊，正正的走在这管子的上面，要去给它挖的浅子点吧，不要把管子给挖烂了。这些料堆的太多了，这边路也太窄了，把这个树苗都压着了，感觉这个轮胎都在苗子上压，都压歪了都。总共挖了四排的坑，还没有挖完哦。这边还有个二三十个坑没有挖呢，剩下到明天了。说不定挖子明天就要撤场了，已经没啥活干了。把车看看啥时候能来呢？来的早的话，还能早早回呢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见。